就是当朝右相，灭我凤家满门。这个仇我一定要报。可是你现在是当朝右相的妻子。老大，误会啊！凤姑娘，你好好想想，你那个时候发生的事儿都是10多年前了，那个时候你面前的右相还是弱冠之年呢。那既然如此，他又怎么会杀害你全家呢？是吧？所以当年的右相是谁？我的父亲。我保证，我陈家与你凤家灭门一案毫无关联。我凭什么相信你？你说我父亲残害了你凤家，可你是否有证据？当然，这是当年我家灭门时凶手遗落的令牌。如果我没猜错，这应该就是你们右相的令牌。鱼目混珠之物。这是我的令牌，这是你的令牌，两块令牌乍一看的确相似，可是这一处却有不同。我陈家世代为相，为了防止令牌被伪造，所以有一处特殊印记。可是那人为何要嫁祸于你？当然是为了巩固他的势力，与当朝太子相抗衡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这一切都是太后所为？正是。我一直以为太后是我的恩人，没想到我只是她的一颗棋子。娘子，你别过来，我不是你娘子。我不是你娘子，我也不是什么福音公主。从现在开始，我是凤凝婉，我只做我自己。好，你可以只做你自己，也可以不记得我，但是我陈玉相信，终有一天你会想起我的。哎，相爷。老大，老大，饿不饿呀？凤芝来给你送宵夜啦。老大，老大，相爷见你未用晚膳，特地吩咐凤芝来给你送宵夜。老大身体还未痊愈，应该多吃一点啊。老大，老大。老大，老大，相爷，老大的佩剑和安卧符都不见了。走了。凤凝婉，别来无恙啊！叶云轩，原来你躲在这儿。我要见太后。想见太后可以，你得先过我这关。
功力大减了，18暗卫之首，我的了。来者何人？竟敢擅闯安卫坊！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来做什么？同生共死。哼，就算2个，我也一样打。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为何要来？我不想把你卷进来，更不想你为我受伤。为你受伤，无怨无悔。就算我再也记不起来。我扶你回相府。好一对神仙眷侣！陈玉，没想到你也有爱美人不爱江山的一天。太后，你终于来了。凤凝婉，10年前你流落街头，是本宫救了你。如今，你想要恩将仇报吗？当年你杀我全家，假意收留我，实则将我当成一颗棋子，你管这叫恩？本宫当然是你的恩人，不杀之恩。不过今日，你难逃一死。动手！等一下，怎么这么远？我来保护你。凤芝，你来做什么？多一个人，多一份力量。我刀呢？我刀忘带了。大哥，有没有多余的刀借我一把？啊！胡闹！给本宫上！等一下，我来保护你们。欧阳，你来做什么？多你一个人不多，少你一个人不少。你来做什么？谁说我一个人来的？太子到！太子，太后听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圣上命太后于今夜前往弘仁寺庙修身养性，从此不得回宫。钦此。太后，弘仁寺路途遥远，您老人家还不快点赶路？圣上为何要将我赶入弘仁寺？太后，你装什么糊涂？这10年间，你多次伪造宰相令牌，并假借左右相的身份灭门人家无数，政绩确凿，无可抵赖。怎么，你这是想抗旨？太后，请。
多谢太子。不用谢我了，是你及时让欧阳大夫拿仿制的令牌给我，我才有了惩治太后的证据。你这假公主变得可真像，上次见你啊，完全被你蒙在鼓中。太子殿下，我们见过吗？怎么没见过？上次我设宴，你还踹了我一脚呢。太子殿下，凤姑娘已经忘记此前发生的所有事情了，还望太子见谅。这样。对了，父皇已经知晓你们的全部情况了，现已废除你与福音公主的婚约，你可以迎娶庶民凤凝婉为妻了。多谢太子殿下成全。殿下，臣还有一事相求。什么事？臣曾向凤姑娘保证过，要辞官归隐，与她做一对普普通通的平凡夫妻，还望太子成全。臣家世代为相，你也辅佐我多年，安富尊荣不说，在朝廷之上，那也是位高权重的角色。你当真要为了一个女子，放弃这一切？臣心意已决。陈玉，你比我勇敢。既然你陈玉已经做出了决定，我会禀明父皇。多谢太子成全。老大，你这么早就开始收拾了？相爷应该不会立即搬离相府的吧？他搬不搬与我何干？老大，你是不是还没记起来呀？你当初因为不想忘记相爷，连解药都不肯吃，甚至还想一死了之，你难道都忘了吗？我不记得了，就算记得又如何呢？和现在和未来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可是老大，凤芝，我连自己的脸都找不回来，连他是谁都不知道，我难道要嫁给一个陌生人吗？相爷，我先走了。你不必再劝了，我已经决定了。我知道，陈某无意劝说。你去告诉太子，让他替你官复原职。我既然不嫁你，你也没有必要为了我辞官归隐。你这么做，我反而有亏。或风凝婉不想欠任何人。辞官归隐，是陈某个人决定的，与凤姑娘无关。只是这相府有太多与凤姑娘的回忆，能够离开也好。你随意，我该说的都说了。此物你不带走吗？不是我的，我为何要带？如两段夜怅然，云中月残时多余圆满。命多舛，情多难，谁被偏袒？缘已散，夜坦然。想来你属于万人轻赞，我不敢。相爷，我给你倒酒吧。怎敢劳烦公主？公主，我们喝一杯合卺酒吧。
到底是真的正人君子，还是另有隐情？从闻之婚讯起，陈某便对公主视死不二。我希望有一天，我能不再需要假扮公主，用自己真实的身份和相爷在一起，和相爷归隐天远，做一对最普通的夫妻。公主，你终于让陈某体会到何谓肝肠寸断。相爷看着好难过啊，你要不要去安慰一下他？这种时候呀，还是让他一个人静一静吧，哭出来才有好起来的可能。你最近饮食肯定太过油腻了，缺乏运动，少喝酒啊。好的，给。好的，谢谢大夫。邢千里，你的药。哎，哎呀，多谢老板娘啊！别忘了吃药啊，别吃一顿忘一顿。嗯，好嘞。谢谢娘子。算算日子，相爷今天应该要离开京师了。咱们真的不去送送他吗？唉，相爷不让。再者说了，如果我们俩一块儿去，那不羡慕死他呀？讨厌。相爷，都已经装好了。你们先行一步，我稍后就到。好的，相爷。来，比一场。好。